大家好啊，欢迎大家来到直播间。啊，今天我给大家直播的啊，是那个河北邯郸的响潭山石窟。哎，什么的情况？待会儿可以大家看到那个石窟啊，可以先看一下风景。三四，待会儿到山顶给大家讲解啊，因为这边呢，山路比较难走。重点啊，就在山上面。大家可以先看一下啊，先看远处的风景。山顶啊，啊，响潭山石窟啊，是中国北朝晚期自明代佛教的石窟寺，位于河北省邯郸市古山南端，中段西路，分别称为啊南响潭和北响潭。哎呀，稍等会儿吧。这边呢？山路比较陡，所以说有点喘，所以说待会儿再给大家介绍。这边旅游啊，目前不收费，只收10块钱的停车费，建设的也相当不错，欢迎大家的过来边游玩。
对面啊，就是那个北响塘水镇，距离这个响塘山大概7.5公里，很近的。其实大家看到现在那个塔的正前面，就是那个响塘水镇。马上就到了啊！这边的石窟是相当精美的，而且特别的大。为什么称为那个第五大石窟呢？待会儿大家看了，非常的震撼。马上到了。这个响塘山石窟啊，都早于那个明朝晚期，隋唐明年代相继的修造。现在啊，现存的石窟17座，摩崖造像450余龛，大小造像4300余尊，大家可以先看一下这个。这是一个，可以看一下，可以带大家上去看一下。这是其中的一个窟，看，这个基本上都没有头了，这个里边空空，啥都没有。但是从那个雕刻手法，大家看是相当的精美。但是这个响塘山的石窟啊，主要以花卉，花卉文柱为主的，大家可以看一下，看，这是其中的两个，待会儿。看看那个更大的，特别的漂亮。看里边的佛像，那个佛头啊，都毁于战乱时。今天的天气有点冷，但是啊，穿的特别厚，但是下面上山啊，就感觉有点热了。其实风景挺不错的啊，大家可以先看一下风景。这个响塘山石窟啊，1935年北平研究院考古组啊和1936年。中国营造学等专家，还有那个日本京都国帝国大学的水野清一、长管敏雄曾先后啊到那个响塘山进行调查，分别发表了南响塘市及附近石刻的目录、河北省啊古建筑调查日记，还有那个响塘山石窟。1957年啊，北京大学考古实习队进行调查实测，古山一带啊为
为北齐佛教圣地。唐山石窟啊，与北齐的皇室关系密切，是北朝晚期造像啊最为集中，也最具代表的石窟。1961年，被国务院公布为啊全国重点文物保护单位。马上就可以到了啊，大家可以看一下。响堂山啊，现存呢、啊、北朝晚期的洞窟啊，现在有11座。看一下，马上就到了啊。看一下。响堂山现存北朝晚期的洞窟11座，即南响堂7座，北响堂4座。北齐石窟啊，多具有仿木结构的那个窟龛，其中南响堂第3到7窟，北响堂2到3窟。先走吧，上去看看。马上就到了啊。对呀、啊，那伞都掉了多好嘞！大家看一下，
今天的礼拜天人特别比较多，我摆铺咋了没有？摆啥了啦？摆三包铺咋只能弄两位？摆铺了。这个就是第十窟，走走走下去。原先当的，这个整个洞窟全部是。你们去，那你就没想按三分蛋是吧？这都没，没数的吧？没有多少。我要说一声。管他楼也呀，俺楼也没有灯光呀，那不灯，不是，别回那进了看不见呀，你看，进了黑了，没有直播，没的，是弄手机这个，六对儿，六个九人，啊对，现在二百，不少。你应该拿个灯，这样你看师傅，你不能拿个灯。哎，不能，你们搞宣传呀？看别人都进去了。对啊，进去。为什么别人都进去了？问你呢，人家花钱了。二，现在300。这都是国家的精英，艺术精英，中央艺术美院。
我讲现在看不到。哦。现在到里面也没灯光，有那个国家文物部门的在那个参观，大家可以看一下简介啊。第九窟其实里边特别漂亮的，但是里面没灯光，我们也看不到。没进去看看，郭思雨没进去看看。然后庆天，有里边的天儿。你这热不来往？哎。那会按那话来怒了也不了解，这不还没乐有扔了来不都都。怒了我那都笑，你说怒了也该笑，你这个乐是真。正好，你们还有嘞。嗯。还你们还有嘞。他那在这抓呀嘞。没意思呀，都是抓呀嘞。哪有来，看不来了。那边嘞。人家开会都开着。哈哈。人家开着，然后就。还有上面还有，那你看，对面就主要不抢吧，对面那边香油，对面就是香糖水的，那边一下子从那过去，你要不尝尝呢，我太不太不。你给他留巧了。这个第十窟，那我那背后人。郭思雨。拿着这个。可以看一下这个碑文。遗憾的是今天那个是天气比较阴，所以说里边也没灯，刚好啊里边有工作人员，所以说这边哎呀，哎呀，刚才到洞里边就没信号了，啊？
网络不太好。这儿了。响堂上的石窟主要代表了北齐的佛教造像艺术。待会儿我给大家讲吧。这个我是这个就是比较著名的地势窟，啊，这边上光线比较好一点，这边可以清晰的看到。那边你看这个柱子啊，也是很有特点的，可以看一下全貌。因为那个窟比较那个里边也没有灯光，光线比较暗，所以说我们进到里边啊也啥都看不到。这边呢，你看这些佛像大都那个头像被毁，啊，大家。而且这个彩绘也特别的漂亮。看，这些都被毁了。而且这个柱子啊，也特别的好。北齐时代到现在，那个现在的有些颜色还是依然的清晰。但能那边不让进，这个里边弄绕一圈，里边大了的，啊，不是，里边能绕过去，里边一，当时就破过来，这个佛头是，你看那个寺在这儿，你看上面寺角里都有佛头，都有佛，
这个小东西就亮这个，都破坏了。这个倒伏的佛头又破坏了，这是后来喊修的，后来喊应该是验尸给他石头吃不一样。嗯。放久了。哦，说里边还有呢。里边能照过来。哦。它整个是一个像一个房子一样。你当时的这种。但是这种壁画做的这个石，你看多好的石头没？天然验证。嗯。这你看看来吧。人家光了面，人家一个高艺术。今后都是光高艺术的能进来。嗯。人家是经过政府审批的。哦。这不是说我让你进就进来，我也没个权利。啊、哦。我也没个权利。这个佛头复相不修复了，就这样。能修复。能修复。那你绘画这个目前这个技术还不够完善，嗯，从雕刻到有，小时候做的破坏的，那你用过？肯定不是咱这个时代破坏的。那这个破坏这个方法有很多种，有很多说法，有很多说法。嗯，走。你没有这个六扇来刻成的说法？走，有古代就破坏的。也有民国时候破坏的，你教这两种说法就行。民国时候是什么的？你那都新修的。你中间还比较的还发出来了跟弄的都很麻烦的他比小男孩那好了多倒了肚不是小男孩用的不是不好小男孩用的是很好的用的很好的用的这真好啊你看竹子雕的多好的扣着太漂亮了太漂亮了逗什么逗？逗你玩的逗。喂。妈妈，您照张相吗？下来一会儿。他有一波高了再拍的，上头写了个字有点，我好凉呀。你也给我漂亮。你来我们这儿吧，我们这儿不收费，还在这个区。这边还有呢。我听的是，那边还有更好的。
这个响堂山石窟啊，它的主要代表啊，代表了北齐佛像造像的艺术啊，是短暂的北齐王朝留下最大的艺术宝库。近年来啊，学术界啊将响堂山的雕刻艺术称为北齐造像模式啊。综述上述啊，我们分别从那个洞窟造型、造像风格及雕刻技法三方面啊，就是那个对北齐响堂山的风格归属如下。大家可以看一下，特别的漂亮啊。上面锁着呢，掉了抬好了。榻榻米，太进不去，一千多年了，不提时代了我。要不然一会儿，先冷好了，早也抢不接，早也抢不接。看不到啊，里边看不到。那是现在从这，那以前从这上上去。哦，是。那现在从这上？现在不让上。不让上。哦，这你挂了，挂没的。上上不是有几个人打铺，是不是？嗯。手机咱没有手机，这个着急。那是现在想上顶都没法上了。不让上了。不让上了。现在已经熟了，你看那个门已经熟了。实际上这人还没有开放的，知道了不？嗯，等于说你再上来就上来了，没有开放啊。这手印儿，都是手印儿。这怎么穿手印儿？这也是个佛像。嗯，这像佛像。做手印儿不？这手印儿啊，要能摸的。就是石头就是嘛，嗯，摸跟那鱼一样，摸来这么过，那鱼也得俺俩来不着，要过来的车，一年弄多少几万次的摸来摸去，啊，都是左手。
咱们好。用的地方太好了。啊，看不到。什么区域？那监狱楼也没有灯光，你敲手都敲不见，这敲了。嗯。我知道他开门了。关啥门？正好。你顶着太好了是吧，你还顶着东西。您呢？你在高头拾到木头扫子来的？你在今儿这屋知道一个？就是木头红木头红叫木头木头木头跟那个鱼一样的，哎？怎么拾到老板那个高地了？你这拾到也不赖。要不咱喊三傻顶上去了，真好。说这个为三 B， 三 B。下不下完了，讲了。真好啊，你还顶上度好了。咱们去。
太漂亮了。左边也数，这边也数的闷嘞。佛。三边还有嘞，三边人家。有，你三楼太大了，面都封的嘞。啊。你往后头还有嘞都，啥意思吧？后还有。这个不疼。那边有背带。七。三面三楼还有嘞，三楼进来有五六万的大屋都没来透嘞。进山了，哎，不让你都不叫山了。这那不中，你别都封了，当怎么还没开过嘞？还有土路了不？我咱一路。有，就你要从这儿上，就从那儿进来一条子。嗯。你顶着啥耗子嘞？没让你的风。你这石头好耶，你这都是大块大块似的。不刷很干净，石头好。自然的都有，我刷很干净。现在都刷干净。人家这，那啥时候去？估计还去到底那啥。我没朋友，其他地方可能没这。嗯。然后俺就别想。那可不中，家再有灯，又搞得那么有灯，有点不好意思。哥，都好了，一会儿灯讲你的讲你。Thank you.
这些都是专家啊，好像又是来调查的。抓就好。进去的都搞科研了。哎，你说就好了。带回去的话，明天看了。啊？带回去什么门？啥意思？他们？他们去。
充电吗？不是，稳定器。啊。还说你看。啊，随便都那么死啊！对对对对，他这个贵吗？这个1000块钱吧。是吧？啊。挂的，看你挂的能不能充电呢？可以充电。是吧？我见了你30年拿了一个，这就这插着就充上电。啊，可以充电。这个这楼是给了一个充电宝，对，下面有电池、嗯、啊。到哪了来呀？山不低呀，今天走完路就过了。原来没有这个，这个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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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以后你还去努力儿了。下山吗？下山。看不到。把你那个大裤里面藏一圈儿了。牛肉片，把它削一下，牛肉回来了。那这，过不去。咋了？杠了呀？要你底下还要哭。你不瞧，光你裸色裤有多高嘞？卡到啥顶了没有？上头还有嘞。上头还有。你没有两层肉。那么两层肉，咱能看到钱？嗯，裸是真靠钱。太烦了，都带点钱了。那你跑回来吧。你在这掉下来的。
原先都没有那烂根啊。你那考古嘞，内部嘞，啊。那边还有个洞。你们从哪儿过来的？从这儿就下去上仙人洞看了一眼。挺巧的，仙人洞他这上不来。啊？他上不来。我说也看看半天也看不着人了，我说。他上不来。怎么的？仙人洞就是下去了。下去从这走，照那个直接好走。这也好几条路，连着下去也行。这有啥洞？啊。这边有个仙人洞，天然的洞，也里边有洞是多呗，有，菩萨，有仙人洞。你们关心我看看，看看那洞。看那倒是，看那。嗯。心中有。啊，嗯，磕吧。怎么办？找吧，对啊，多好看的景啊！你站着，这是看不见吗？那看得见吗？仙人洞，仙人洞。
三十一，还几还几呢？走。天梯那地儿上去吗？上去。天梯那地儿，那有小灯。那边有那是官儿，我下的。那下。我也长灯啊。那下。我也长灯。在那东吗？你也东吗？这个牙。不吃你得给我背下去，等会儿，再看看，再看看情况。
口都能进腰子，不能进。现在说着呢，怎么进啊？进不去啊？以前的房子好几百年。原来是颜值好，是吧？原来这个好。不想了，咋样？两刀两盒的。好好的，哎呦吧。他那边有别墅区，肯定是。一片红吧哈。是吧？一块这么红。走的上去，你上去看不就行了？那里边。还在里边。他俩在外面，不在了。我们他俩在外面下去吧。我想他家没会员，要么都是他的口红号。待会儿大家看那个北齐的那个砖塔，也是非常漂亮的。没有啊。没有啊。其实这三面还有，但是那个封闭的，所以说我们看不到。其实上面还听那个工作人员讲，那边封闭的是上不去，目前这边下去。也是非常的漂亮，待会儿带大家看那个也是北齐的一个塔，砖雕塔。
这边下面还有几个小窟，有时间的话可以过来看一下。仙人洞石窟景区，这边还有几个窟，大家看一下。哪张脸？大下面在古墓区好像。刚才我们就从这边上来的，是不是啊？过来这边看看。这边还没来过呢。哦，还没来过呢。这个没有。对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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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了。现在可以过大路了。这边还有呢，你看。哦。快一点。这边呢，非常非常非常啊，
过来吧，来这边。这边还有哟、哦，这边可以上到山上。好怕怕，有太阳了，赶紧啊！哇，这么高啊！你上不上了？好的，为啥不等我爸爸？服了。不好啦，对，咱下去吧。下面就到山顶了吧？可以上到山顶吗？啊？哦，可以到啊。走。但是通天峡比这座山高得多，是吗？对，那个通天峡一座山就有好几个景点，这个才四个呀，通天峡有六个景点。嗯，还有那个玻璃，还有那个玻璃栈道的那个，你真棒。那个是地址，看。这一座山还有五个，走。加上那个玻璃的通天峡，加上那个玻璃栈道，太高了吧？来来，来了。好的，啊，啊，悠悠，快一点！让你快一点。
大人，人，大人，快到山顶了啊！你太棒了啊！等你妈妈吧。好，没事。有，刚才没有，这会儿有了。哇，马上就到，哇，还有那么高啊。快到山顶了啊！没事，坚持。马上就到了啊！妈妈还不如你呢，对吧？对，他们怎么都不上了？他们没劲儿。
还有一楼梯呀、啊。嗯，马上就到了啊。太漂亮了，我们一加油就到了啊。马上就到了啊！哎呀！哎，到了到了啊！这个天桥。啊、哦，我到了，马上就上山顶了啊！哎呀，还有，啊，我怎么还有？你不想上了？山子蛮高的。对。什么？山子蛮高的吗？马上到山顶了啊！在坑里啊，你上边老漂亮了。到了，哇！哇！哎呀，走不动了。
哎呀，还有那么远。哎呀，还有这么多，哎呀，太累了。哎呀，休息一会儿。哎呀，没有啊。对，散得更高，看得更远。上来了，哎呀！哎，先不要走，等他们跟我们。哎。热一点，怕冷了吧？接下来就冷了。嗯，出了一身的汗，还有还得上，不知道吗？看，只剩下这个，不信看，你现在不敢了，还有疙瘩嘞。啊，有啥高的嘞？长不长啊？我不吃了，吃不吃？你爸，
肯定有年头了。我今天摆摊了片了，两两地放大爪吧，三万了，三万了，反正是搬不动了，也差不多，好赚啊，摆摊了片了，没多少，咱三万差不多，两条地，哎呀，这样的，这样的，嗯，三十二呀，为啥？咱有那十来个富先玩那儿去。什么呀？嗯。哎，你像那咱那边有，你看，那天不一样了没？大圆圆的，一根一根的。啥？那不是菜？不是，别整了。你看，我提前让弄那覆盖哈。问点钱。嗯，这边，哈，
哎呀，你看这些房子啊，都最少几百年了啊！你看，哎呀，当初也不知道人家。咱俩喜欢吗？那个锅都差不多了啊。嗯。你们俩呢？那几个刀斧在那儿呢。大斧的。啊。不是不，妈呢？俺还有几个没有偷那斧枪呢。啊，就在这。家上面就在这庙。不有几个刀斧枪没有偷那刀斧枪。没有这。过来啊。过来。嗯。带斧的。附加，小辫儿啊，那估计就咱弄那个点儿的。不是，就那少，就那少刀。嗯，一会儿咱抢一个照片，咱删。我去。我下次那家也是这样。你家也抢那个山好高哟。还可以照个镜子。嗯。说叔叔阿姨们好。叔叔阿姨们好。哎呀，看不见，看不见，露个脸。拉着我就走，那你嫌弃巴巴的？不是。山也好高呀，高不高啊？太高了，太高了，好。一般的高，是非常高。非常的高。下台阶的时候很好，要看脚底下啊。这有什么东西在行啊呀？看。今天很多的女人喊一嗓子啊，喊一嗓子，大声喊一下，敢不敢？怎么喊？就这样。
啊。大点声。啊！没有回音，悠悠。没有回音。嗯，走吧。还没信号啊。你看啊，这叫能上。啊？我喜欢跟妈妈在一起。今年多少年龄了？67。走啊。哎呦，从他家渡到从这都不能散了。我知道了，我一看我说你这山，我说的那山上了，我说哪那山要下到一点。那好。要一条，看看是吧？小一下哦。唠唠的好慢。往路来，往路来，往路。怎么玩呢？什么？如果那里没有车，光有小孩的话，大人光在那里看着，你不用看着，啊、我直接玩不就行？那不还要看着？那样那好。想好事了呗。我疼，我现在膝盖已经开始疼了。你乱说。真的。哎，那像像什么？腿不觉得麻了？
那天上班怎么接？哦，这会儿一点没有信号。嗯，这会儿一点没信号。下面是。通天峡的山比这座山是不是高得多？肯定的。妈妈，嗯，这座山比通天峡低得多，对不对？对。哦。爸爸都说对。你看看，喊一嗓子。喂！啊，没有，医生，谁有孩子傻？哦哟，那也当个性了啊！缺氧了没有？没有孩子，我知道是其他的小那个还有个塔，什么灭绝了？灭绝师太？灭绝就是死亡。哦。对，我家解释的特别到位，灭绝就是死亡。灭绝就是死亡，死亡就是你想你死，对不对？听你在这讲逻辑的，怕啥人？不远，不是说这儿远吗？还远吗？远，多长时间？差不多一个小时吧。得爬一个小时。嗯。走高。还有爬多少分上不上啊？好累呀。来就是爬上的上吧啊。这是上上山是吧？啊。上山山点可远了。嗯，最少一个小时吧。上面有什么东西？有几个庙吧，三山都是庙吧。对。咱从这，从这儿小心。咱一这边上来了。我知道，直接打给这儿了，上来。还有那边下，他这个这儿的上来。嗯，是，小超小的。咱下去跳龙了的，还有那边下，就是咱跳龙的，是在上楼下的。哎，没法整。你这边下去就大那个了。
这边网络还没恢复。这哈几哭呗。对了，刚才冲干了啥来？妈妈，从这里下就到那个高高的塔那儿啊？哎，对呀。爸爸。啊。太冷了。你看你这。对他们来说，应该一会儿就上了。睡了都那边了，是水死啊！不是，是他的那个下冷水，冷水是吧？这是老王的声音。宝宝，咱们一会儿还赏不赏沙了？你看，去那个塔那儿看了。其他的地方串了。嗯。你去不去的？你去。好的。老猫没听喊，老猫使劲泡吧啊！从这一会儿，从这条路全部都是这台阶。嗯，对。台阶路好走啊，山路好走。台阶路好走，山路太陡了，对吧？那边应该是。咱们一，你看那个跟火山口在前那个比较在。那要不然天下青年从这看着像我太了。嗯。我啊，想想看。想想看，咱们。对面。现在能放眼了。能放眼了。你咋那来了？像他似的。你看，对面那个小山像不像火山口？嗯，到这会儿有点不恢复了，忘了有点不恢复了。火山口。那聊那啥子那个？想不想？好多。想不想那弄他的？想不想火山口？原来的那对了吗？我不知道呀。前两天那边蒙了呢，哪个嘞？那可对了。扩散的土上，这不叫火山吗？是火山口，它是火山口，还有一个它是火儿，火山是火山的，都有雕火山的。不是选风水。完了，这个呢，咱有点轻视啊。轻视的。这咱呢，啊，你管到这儿。反而软了一份，太使劲，走一
今天天吧，天好人也不少。啥人不少？啊？天好啥人都。啊。对。这生意了嘞？生意天了。还幽灵来了，啊，幽灵你不觉得怕吗？说来说你干嘛说幽灵？哎，怎么想起幽灵了？幽灵，我觉得，幽灵好可怕呀！哎，那点东西。妈妈，你看不买幽灵？你加过幽灵？加菜了？没有。你了解吗？哈哈。哎呀，那呛得太。脑筋去想想。得五六块。动拐杖，下面是动物形状的，主要是好看。嗯。你说人家都动不开了，你就那变了。怎么一拐弯？拐弯。嗯。下回下两块，下一块呀。爬到门顶了的，啊，那爬是不是？是不是都唱来了？是啊，都唱来了。那是不是一的没有忘了？我这儿还没有忘了。嗯，他结果不好恢复。唱不起来，听声音了。这个杆多少钱？800块钱吧。800。啊。你不来，你不来，我下去不抱你了。这20分钟，这都护士成这样。哇，怎么还没恢复啊？该有网络了，要该有网络了，现在还没有网络。那这还没恢复了吗？我断了。死了，唱来我太。
是吧？又砸了呢，哈哈。觉得不想练，练了这么咸。这是个什么东西？什么东西？哦，花椒。那哪有？那是百科。哦，我。好酱，那花椒，哇，好甜。哇，怎么还没有恢复？嗯，看一下。哎，但是那个是什么塔？那个是什么？大雁塔、雷峰塔。妈妈那天说的那个，那天去长乐水。长乐寺宋塔，这个是宋塔。芙蓉塔。这样觉得太中了，觉得这样觉得有啥中了太。长乐寺，走。妈妈，还有妈妈说去祥堂水是不能锁腰塔。哈哈哈哈哈。这种不要紧是吧？这种没人事。株洲，株洲。你。那是什么？那是什么？不让进，杨姐，你怎么这么把控呢？不是，拿起来有点淡。那什么鸟？看，小蜜蜂还是鸡蛋那个。也不喊了，终于喊了。到这边才恢复。财神殿。什么殿？财神殿那。四十分钟这要进来。姥姥这也都在那进来呢。你知道啥？不知道嘞。这个小塔你看到没？边儿站。哦。对。宋代的，马三姐不是这不是下来了吗？走。怎么走回去？我走掉这个塔呀？这边的。其他地方串嘞。嗯。怎么
出去呀、啊。还从这边出去吗？走啊！这里是。从这下去吧。我这个镜头叫77101吗？这里的。长乐寺，哦，对，在这里啊，哎呀，对。对，这住店了，这椅子，咦呀，太漂亮了。哦，快一点嘛！我就设计这儿，就这里。对。哎呀，都被毁了。这个又是著名的长乐寺啊，现在都毁了，这是主殿。
你念真好东西。啊，松下梨些钱都上数。有，一千年都有过，一千五年或者九五年。哎呀，干啥啥事儿，属于啥事儿。我真还上早了，在这儿。我这两级了。都回忆战乱，不同。不是叫这事情，别听。哦。哦，就说猴子他整不能。你整不能的呀，啊。这就是这地，那个恶人挠个，哎呀，太漂亮了！啊，我看看，快起起起起起，接着它。就是钓的龙多好嘞，啊！哎，钓的真好。啊。这个你会了。
心情好了没有？好了。哎呀，太漂亮了，这个。这个遗址。太好了，太漂亮了。国家没有那么远吗？哇！那太细。这，他这住的，这还安在这儿的不？不是，这都是下蛋的。这是那个养好了呀。凶的。嗯。那这这。都没多长时间，他要求基本都没弄完。他一弄一家一岁的，哎呀。他不是想弄来的。他不加个盘加到边了。哦。那狗这个地儿真大了，这要是你回不家了，多可怜的事情。哎，下来。那叫这是啥子？你也真没有到点呀。嗯，就走就到了。没电了。好。不充了，结束结束结束。啊？结束了。怎么你时间没钱？嗯。
这么标远？不用不用，这有点儿长。看到你，你戴上帽子吧。嗯，要拿拿。你拿这个吗？好了吗？拿。看那个三个门口，不就就是那个墙上下那啥？哎，在那倒沙地，还有弄车人。走，彻底没电了，没有电，不跟你玩了。不跟我玩啦？对啊。你把纸，把那个资料给爸爸。这边。哎呀，没有几。宝宝输给我。怎么了？马上就走啊，好吧。马上去穿。啊，手出了兜里了。看这佛像多好！哎呀！哦，有电！太可惜了，这边。这边也没有详细的资料啊。你在后面。好的。Yes, 哎呀，太精美的东西都毁于，都毁了。想当上也真是的，想当上真麻烦。看那个小狗狗多毛丝呢，那个小狗狗你说难不难看？难不难看？不难看。这个好可爱，我
大家可以都过来看看。这边太